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大家好，我是亚洲投顾林宏相，欢迎收听优质节目频道赢家应对。路遥知马力，日久见人心。今天是12月15号礼拜二，台股今天上涨33点，收在8073点，量缩723亿元。好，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今天台股在合并的题材之下，开盘一度涨了将近100点，一度涨了99点，来到8140点。有人说今天虎头蛇尾，所以拉下来留一个很长的上影线。好，这个待会我们去跟投资朋友去解盘。为什么今天留一个很长的上影线？因为 iPhone 6S 没有卖得很好，所以相关的 Apple 相关 iPhone 6概念股今天应该是说造成大盘今天往下做拉回或者留一个很上影线的重要理由。好，那待会我们去跟投资朋友去剖析。不过在节目一开始这边提醒投资朋友，今天天气应该蛮明显的开始变冷了。好，我今天开始来录节目的时候，天气真的蛮明显的变冷了，所以提醒所有的投资朋友，好，我知道我们的节目是晚上的8点到8点半播出，好，那我们的听众也有很多年纪比较大的，好，一些老哥，好，或大姐，那不管是老哥或大姐或家里有心血管疾病的投资朋友，请您稍微要注意保暖，好，我觉得身体比较重要。说真的，我觉得我一直强调一个概念，投资理财只是在你生命过程中这个时候你会觉得它很重要。好，如果你把时间拉长了，好，投资理财在你的生命过程中它不应该占了你生命过程中的大多数时间。事实上我很想跟一些投资朋友去讲我自己投资理财的概念。我知道很多人从小一点半听真声广播电台听到12点，好，或者看投顾老师节目，好，看第十台，看那么多，看那么多对你有帮助吗？没有嘛。好，今天什么族群最强？今天就是生技股跟太阳能嘛。好，生技股我想应该现在不太有人会跟你讲，那可能今天涨起来又有很多人告诉你他手中有生技股。好，那日久见人心了，慢慢你就可以去看出这个人人格特质值不值你信任。好，太阳能，好，我续报嘛，我说你要卖掉二分之一我不反对嘛，但是我续报嘛，好，我所以说太阳能在这边它有开始做上下震荡，好，调一数不，那原则上来讲的话，我目前看好的主流还是在太阳能跟线上游戏概念股，待会跟投朋友去做说明好不好。好，那我们开始今天正式的解盘了。各位亲爱的投朋友，今天如果你有看盘的话，今天最主要焦点应该是在昨天的合并。哇，合并现在消息满天飞啊。好，不管是美光要合并华亚科，或者是齁昨天晚上日月光齁他说他加码，他要百分之百收购细品嘛。好，那消息满天飞，不管是如何，今天你可以看到华亚科涨停板去追价有320万张。齁不是32万张哦。今天华亚科涨停板的有320万张5276万。好 ,320 万 ,5276 张去追价。所以今天来讲的话，今天华亚科它本身就吸引很多的买盘去追价，所以造成今天大盘成交量只有723亿。好，今天723亿并不是因为量缩，而是有太多人想去追华亚科。调一组齁，或者是追细品。细品今天也有三万多张，三万多张是还好啦，说真的三万多张没有多大的应该是说影响性啦。南亚科今天也有28904张要去追涨停板啦，说真的这个都还好齁，这个都不是很大齁。华亚科320万张应该是近期我看到追价买盘最多的，所以它多多少少有把今天成交量吸引过去的一个很重要理由。好，那投票大盘我们说过这边走势有两种，好，一种是拉回破8000点之后微微拉起来。好，如果是这种走势来讲的话，它未来就很重要，它必须在两到三天把它拉起来，就拉出一根中长红，今天并没有。好，这是第一种走势。第二种走势就是拉回打不出 W 底，跟7203形成一个对称的 W 底之后再攻。你问我目前哪一种走势我不知道。好，我再告诉你，我不知道，我没那么厉害。好，就这样子。好，那人也不需要刻意把自己放大那么大，说自己有多厉害。
好，不需要。我林鸿翔会不会错？我会错。好，行情看对，请您多鼓励；行情看错，请您多包涵。本波我们认为应该是在8500到8200进行箱型整理。好，在上个礼拜三的时候，来到8229的时候，我说它已经有一些几率，好，拉回跌破8000点之后再拉上来。好，在上个礼拜三的时候，我们已经这样预告了。后来大盘跌下来，我们在节目中修正我们的看法，我们跟家族所有投资朋友说声抱歉，我会错，大概错一天两天我就修正我的方式。好，我会不会错？会，大概错100点200点我就会去修正我的方式，我不会跟你硬拗。好，那久了我这样讲好了，你也可以用我这个标准去衡量其他分析师。好，那我今天不是在跟你做比较，而是当唯有你自己很诚实，唯有你自己很诚心去面对自己的操作的时候，你才能够知道自己的优点跟缺点在哪里。真的是这样子。一个人如果他没办法很诚实的去面对自己，那你永远没办法修正自己的方向。好，那这个有点题外话了，开始来讲今天的大盘。各位亲爱的投票，今天台股盘中一度冲高百点，因为早盘齁华亚科亮灯涨停，细品亮灯涨停，那后来2408的南亚科也亮灯涨停。齁，所以今天只要跟合并题材有关系的，华亚科开盘亮灯涨停，细品亮灯涨停，南亚科亮灯涨停，生技股今天也开始跌升反弹。齁，生技股我的看法，生技股是一个逃命坡。太阳能很强，太阳能是震荡洗盘之后要创新高，那个观念不一样。然后自己线上游戏今天也蠢蠢欲动，所以投票在上个礼拜五，上个礼拜五线上游戏不是很多老师去追吗？留一个很长的上影线。好，上个礼拜五的线上游戏概念股，我们告诉大家，好，当很多分析师去追线上游戏的时候，我们做调节，没错嘛。好，昨天线上游戏不是大跌吗？跌 8%,7%,6%,5%,4%,3%。昨天线上游戏大跌嘛，我们说怎样，我们接回来嘛。齁，今天线上游戏大涨嘛，所以各位亲爱的投资者，线上游戏我来回操作赚钱。齁，我赚钱。上个礼拜五如果有分析师带你去追线上游戏的，说不定到现在还套牢。齁，我们在两三个礼拜前市场还在告诉你生技股的时候，我们已经告诉大家线上游戏概念股。一来一回功率差多少，你可以慢慢去感受到。好，那回归到大盘，各位亲爱的投资者，今天市场的凶手，好 ，iPhone 6S， 因为 iPhone 6S 没卖多好，所以相关的供应链像大力光、像可成、像宏准，好，这些 iPhone 6S 供应链概念股今天开始不断的盘跌破底或做拉回。投票，我们讲股王好了。大力光今天已经来到2150块，好，创这应该是说一年的新低吧，好，创这一年的新低。投票，大力光在今年的高点的时候，市场告诉你什么？3700块的时候，3500、3700的时候，市场告诉你上看4000块，哎，给不？4000斤嘛，好，结果现在已经2150。如果上看4000块，现在2150大概股价是腰斩。好，投票，大力光3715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你还记得吗？大力光的高点是3715块，那时候他跟汉维科2585元。好，汉维科投资者就很清楚了，就汉维科现在是1105元，所以汉维科不止腰斩嘛。好，汉维科从2585现在1100啊，说它不止腰斩了。汉维科发生什么事情还有没有印象？好，这也就是说在今年的那时候高点，那时候万点，那时候10014的时候，市场告诉你上看11000、12000，我们说台股已经3月25号开始由多翻空。我说他那时候拉大力光跟拉汉维科，拉东出西。好，拉股王股后站在山头上，然后掩护其他的电子股拉东出西，一个呗。好，今年10014的时候应该不见万吧。好，
大概八个月前啊，七八个月前应该有印象，那时候很多人还会把我冠上一个名称，我是不是空头老师？好，对啊，就是这样子啊，市场喜欢做多啊，所以那时候我们拿着热脸去贴人家冷屁股啊，好，在10014的时候，我们告诉大家这边你要小心了。好，我们拿热脸去贴人家冷屁股，就让人家认为我们是空头老师啊。我记得那时候汉维科，那我最印象最深刻的是在5月25、5月26，他公布第四季，对啊，是他公布四月份是亏损的。我说，如果他这一家公司股价是2000多块，不是200多块，不是20几块，你怎么会单月亏损？好，结果汉维科它不跌，反而逆势涨，然后拉高到2585。我说这个叫做贼心虚嘛。好，我说每个人都遇到利空啊，遇到利空很正常啊。你遇到利空，汉维科你跌个2到3天、3到5天或5到8天或8到13天都可以啊。然后再创新高，代表你已经对这个利空已经是某些的尊重嘛。你怎么会遇利空不跌而创新高？代表你有点做贼心虚嘛。好，后来汉维科就从2500一路杀到现在1100。好，大力光那时候市场告诉大家挑战4000块，结果现在已经来到2150块。好，投票在今年的4月那时候在挑战10014的时候，市场用什么理由去鼓动鼓吹散户进场，还记不记得？我记得在今年的3、4月的时候，市场为了把这个饼画得很大的时候，拿鼓吹一个理由，什么理由呢？如果没记错的话，那时候告诉大家 iPhone 6S 会在6月就推出。后来事实啊，去验证了 iPhone 6S 是9月才发表的嘛。但是那时候市场为了把这个梦画得很大，说 iPhone 6S 可能会提早在6月发表嘛。我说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好，龙卡塔又想怎样？好，我说 iPhone 6卖太好了，好，我说 iPhone 6卖那么好 ，Apple 股价在创新高 ，Apple 没有这个必要，他急于把他的王牌打出来啊。对啊，在今年3、4月的时候，我说 iPhone 6卖那么好 ，Apple 股价那么好，他满手现金，他又不是现在像宏达电，好，他股价低迷或产品低迷，他急着去发表新的手机，他没必要啊。而且那时候我们告诉大家，我说 Apple 今年才推出 Apple Watch， 你 iPhone 6卖那么好又推出 Apple Watch， 你为什么不需要急着在6月就推出 iPhone 6S 啊？齁，我那时候在节目讲一句话，说弄卡塔路线有怎样，那是不可能的事情。而且他推出 iPhone 6S 是为了抢耶诞节跟感恩节的商机，他为了抢中国农历年的商机，他为什么要在6月去推出？所以那是不可能的事情。Again 齁，这是第一个。后来等到 iPhone 6S 真的发表的时候，我们告诉大家，我说它不可能卖得像 iPhone 6那么好。齁，结果那时候市场告诉大家 ,iPhone 6S, 齁，是这几年来卖得最快的，齁，首周或首月卖得最快的。但是它并没有告诉你，因为中国大陆纳入首波的国家。因为以前中国大陆它人口多啊，以前中国大陆它并不是第一批卖手机的国家，那结果中国大陆它把变成第一批卖手机的国家的时候，然后它就告诉你说，iPhone 6S 齁，首周第一周啦，或第一个月首月是历年来卖的最好啊。废话，因为你把中国大陆纳进去了，所以它当然是卖最好啊。结果呢，现在呢 iPhone 6S零件可能会砍单，有外资报告，有的砍 10%, 有的砍 15%。好，那这一波造成 iPhone 6S 开始相关供应链开始兵败如山倒。好，成也萧何，败也萧何嘛。投票，我到这一段呢，这一段只是一个历史，这一段只是一个过往云烟。好，老师，什么叫过往云烟？那个都是钱欸，很痛欸。好，也许对你而言是过往云烟，也许对你而言是一个很大的痛。投票，我讲这个只是唤起你的记忆力而已。一个分析师他有没有功力？
并不是看短期一两天的，就像我在节目我会去重复告诉你，这一波我大概看错一两百点，我就修正我的方式，我会不会错？我会错，好，我会错。这一波我们告诉大家生技类股你不要去追了，事实上生技类股我最早讲的时候是在1789的神农，大概是在今年的9月10月讲神农，好，一个齁，好，后来等到全市场都在告诉你齁昊鼎第二终于第二的时候齁，好像你不买生技股对不起他祖宗十八代，我们告诉大家生技类股已经有点过热了，他已经有点在量价背离创新高，请您不要去追。那时候我们在节目中告诉大家太阳能跟线上游戏概念股，好，今天如果你有看报纸的话，你应该知道线上游戏概念股将在明年的1月28号跟1月29号有电动玩具展门，好，也可以接受啊，农历过年了啊，农历过年到了，寒假到了啊，好，对啊，寒假要到了啊，然后农历过年啊，小朋友压岁钱多啊，既然是这样子的话，那当然它是每年它最大的商机嘛，所以台北电玩展，好，台北电玩展1月28号到1月29号展览，那投票今天12月15号。那你觉得线上游戏概念股会利多出尽吗？不会吗？好，通常我们的经验值都是在展览前一天、展览当天或展览一两天之后短线见高点嘛。啊，可以接受啊，因为农历过年2月初了啊，你1月28、1月29那时候展览，小朋友刚好有很多压岁钱可以去买，然后他1月份的营收或2月份的营收应该会拉大起来嘛。所以这时候你应该卡位什么线上游戏概念股啊，合理啊，没错啊。我们这样讲好了，今天如果你有看新闻，你应该知道1319的东洋，它11月份的营收或前11个月的营收是这几年来或同年期的相对的高档，好，营收的高档。所以投票你什么时候应该买1319 AM 汽车大厂，应该不是今天去买吗？应该是在八月、九月那时候，我们告诉大家 AM 汽车大厂嘛，没错嘛。我们在十月告诉大家太阳能，十月份的投资讲座告诉大家太阳能，十一月份的投资讲座告诉大家线上游戏。我绕了一大圈，或者是我们最早1789神龙是在今年的7203翻多起来之后，我们告诉大家，投票我绕了一大圈。你要领先市场必须领先市场一两个月去卡位，而不是等到市场全面沸腾的时候你才要去进场，应该可以接受。所以我的看法，以目前市场过街老鼠人人喊打的 iPhone 6S， 我不晓得该如何去安慰你，好，因为在这一年来我们几乎告诉大家请你不要去碰，好，那这一波生技类股我们告诉大家不要去碰了，好，它的量价背离创新高。反正我们一直告诉大家太阳能，好，太阳能上个礼拜我们告诉大家它短线会震荡，你要卖掉二分之一我不反对，但是你不可以全卖，记得拉回重新接回来，好，不晓得你会不会重新接回来，或者你有没有重新接回来。那近期的焦点在大盘没有量的情况之下，还是以线上游戏概念股。线上游戏概念股上个礼拜有太多人去追在上影线高点，我们告诉大家我们有微微做调整，结果昨天线上游戏概念股有的跌 8%、跌 7%、跌 6%、跌 5%、跌 4%， 我们告诉大家我们重新接回来，礼拜五卖，昨天接回来，今天上涨起来。所以投票这个就是专业，这个就是专业，好，这个就是能够让你在股市里面永保安康，这个就是让你在股市里面稳健获利的方法，好不好？时间关系，我们进广告，电话02-2570-5657。这个礼拜六早上我们在中立，这个礼拜六下午我们在台北有投资讲座，欢迎投资朋友预约报名，好不好？好，礼拜六早上我们在中立，礼拜六下午我们在台北有投资讲座，记得一定要报名，好，没有报名就请你不要来，好不好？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
欢迎再度回到优质节目现场，我是亚洲投顾林鸿向。现在大概剩下五分钟，好，我们简单扼要复习今天的盘势。关于大盘，我的看法，未来走势有两种，好，一种就是我们节目讲的，它拉回破8000之后，我以为拉起来，好，必须马上拉出一根中长红，今天并没有，今天留一个很长上影线，这是第一种做法。好，所以未来两到三天，它必须拉出一根中长红，今天不算。好，今天不算。第二种走法，好，拉回打出 W 底，跟7203形成一个对称的第二只脚。好，以我们现在解盘时间点，你问我它会走哪一种，我告诉你，我不知道。好，我们留在礼拜六做说明。好，我应该这样讲好了。一般分析师会告诉你，它好像神，好，明天一定会如何，后天一定会如何。好，我不是神，好，我更不是神经病。好，人不需要把自己夸大，夸大无所不能。好，操作股票，你只要稳健获利就可以了。操作股票，你只要大赚小赔就可以了。操作股票，你只要能够错一天就可以了。我觉得那就不简单了。好，如果你要求是那种100%完美的进出，那我只能说我没这个功力啊。哦，真的我没有那么功力啊。如果你要每一波的最高点、最低点都能够抓到的话，那除了我不晓得有没有人有这种功力啊，说实在我蛮怀疑的。我说真的我蛮怀疑的。只要在股市里面你能够错一两百点，不要一次错什么2800点还在硬凹，错了1000点还在硬凹，那就太离谱了。我觉得都还可以了，好不好？那近期市场比较弱的应该是在 iPhone 6S 概念股。这个我就不晓得该怎么办了。好。如果你有的话，那我会很诚恳建议你换股操作。好，手机应该已经不是，手机应该说这个产品已经过度成熟了，它跟 NB 一样，可能跟 PC 一样。好，所以手机概念股不会有多好。你看宏达电好了，虽然它前三季亏将近15块，为什么宏达电它股价能够立守在这边？很简单啊，因为它推出新产品啊，虚拟实境啊。除非未来啊 ,Google, 除非未来 Apple 它能够推出新产品啊，不然手机基本上已经不太会有多大的换手机的功能了。真的，你去问一下你周遭朋友有多少人会用新手机。我可以用就好，我可以拍照就好了。那时候我们不是告诉大家吗，手机现在都已经1300万画素了啊。哦，不然你要几千万画素，你又不是为了拍选举那种整个电墙壁，哎，各位，我说1300万画素就很好用了，就大力光，虽然你的产品很有竞争力啊，但是不是每个人都需要2000万画素、3000万画素啊？因为我用5寸的手机，或者我的笔电14寸、15寸，或者我的液晶萤幕，好，例如说20几寸，或家里的电视。事实上这个话术就够了，真的这个话术就够了。哦，这个你都可以慢慢去验证。那以大盘没有量的情况之下，我目前看好还是太阳能跟线上游戏啊，好不好？尤其线上游戏寒假到了，那今年又有第三方支付，所以寒假第三线上游戏这个题材在今年会比过去往年来的比较大的爆发力。至于太阳能，我个人认为油价再跌有限了。油价不是因为 APEC 成员国彼此在互相的攻击，不是。油价下跌最主要就是要打击美国的页岩油、页岩气而已。好，人不可能讲比较直接啊，油减路是而已啊，油奢路减难了，就是这么简单的。APEC 油价从当初100多块一直往下降，其实最主要的理由就是为了打击页岩油、页岩气，跟什么全球经济衰退那个没关系的，不要把它想得太复杂，复杂东西简单化，好不好？时间关系，我们进广告，电话02-2570-5657。这个礼拜六早上我们在中立，这个礼拜六下午我们在台北有投资讲座，欢迎投资朋友预约报名。那如果你时间没办法前来的话也没关系，公司目前有个优惠活动，希望你好好把握，好不好？我林鸿向绝对是你投资路上值得信赖的好朋友，就祝你操作顺利，我们明天见，拜拜。